你是否有过这样的经历，想换一份更有前景的工作，父母百般劝阻，现在找工作多难，别瞎折腾了，想自己创业，父母各种反对，创业风险太高了，倒是别竹篮打水一场空。一旦你有好的发展机会，第一个拖住你的不是旁人，而是原生家庭。在教育家妮娜的代表作《父母的羁绊》中，她讲述了这类亲子关系的根源以及影响。如果有必要，建立情绪屏障，阻止潜在的父母情绪侵袭而来。说的是与父母相处的时候，总有一些情绪上的伤害，我们要学会保护自己的内心，建立一道屏障，如此才不会被父母拖拽着往前走，重新找到对生活的主动权，过上自己想要的人生。一，活在父母自恋的影子里，往往会失去自我。心理学上有一个自恋型父母的概念，父母把孩子视为自己的延伸，让孩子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满足自己的需求，却不知每个人都是独立的个体，有自己的心理界限，儿女也一样。父母的过分越界会让孩子乱了方寸，失去应有的判断，甚至给孩子套上沉重的枷锁。在书中，妮娜讲了一个小故事，读来让人心疼，更发人深省。西尔维亚携丈夫和孩子回娘家拜年，母亲一开门并没有惊喜他们的到来，反而吐槽西尔维亚的穿搭太过俗气，发型也乱七八糟，这让西尔维亚很是郁闷。而后母亲才发觉这是新年，显然言辞不合时宜，并快速转移话题，祝女婿和外孙们新年快乐。西尔维亚面对母亲这一行径不知所措，也不知道如何回应，他感到十分愤怒又万分沮丧。很多时候我们受原生家庭的影响，对任何事都追求完美，不允许自己有任何差池，活得无助又疲惫。听过一个故事，英子的母亲曾是一名钢琴老师，因为车祸无法弹琴，就把自己未实现的人生夙愿寄托在英子身上。英子从6岁就开始学钢琴，每天不是上钢琴课，就是在上钢琴课的路上，一有喘息片刻还会被母亲逼着练琴。他不知道为何要学不喜欢的钢琴，只知道逼自己做完美，达成母亲的要求。除了钢琴，他还要拼命学习，如果没有考班级前3名，母亲就会各种说教，好像他犯了弥天大罪。大到学习，小到生活，母亲从不允许他有自己的想法，穿什么衣服，留什么发型，和什么人交朋友。即便现在已年过40，母亲还是把他当作未断奶的孩子，在他的生活里指手画脚。父母言行举止不仅会影响孩子的童年，而且在孩子成年后仍会持续产生影响。幸福的人用童年治愈一生，不幸的人用一生治愈童年。原生家庭带来的伤害我们无从选择，也无处躲避，但最大程度减少伤害却是我们的己任。我们要摆脱原生家庭，把时间和精力放在更有意义的事上，塑造自己的内心，找到真正的自我。正如作家黑塞所说，对每个人而言，真正的职责只有一个，找到自我，然后在心中坚守其一生，全心全意，永不停息。二，容忍父母无底线的介入，只会让自己陷入深渊。电视剧《烟火人》加李马思纯主演的女儿李易锦受尽母亲的摧残，她谈个男朋友，母亲不同意，便从中作梗，逼着她分手，她遭受委屈，母亲没有第一时间安慰，反而忙着给她安排相亲，她在上海打拼事业，母亲认为没有前途可言，私自拿她的简历在老家找工作。为了遵照母亲的意愿，她一次次背叛自己的内心，活成了母亲的工具人。有时她也很崩溃，可只要她没有满足母亲的要求，母亲就对她进行道德绑架，说要不是因为她，母亲不会守着这段破裂的婚姻。她没有清醒的选择远离这个原生家庭，而是无底线的包容母亲的干涉，纵容了母亲对她的恶，让自己陷入泥潭。心理学家简尼尔森曾说，每个孩子都应该得到2个珍贵的礼物，
归属感和重要性。归属感是指我是一个有人爱有家回的人，重要性指我在父母那很重要。那些被爱的孩子都是拥有了归属感和确认了自己重要性的孩子，而那些自幼不被父母善待的孩子没有归属感，也害怕自己不重要。为了找到归属感，确认自己的重要性，他们会按照父母的意愿行事，去一次次回到父母那里寻找这两样礼物。莫妮卡育有两个孩子，工作非常辛苦。一次，莫妮卡的母亲邀请她一同去度假，她脱不开身拒绝了。母亲对此耿耿于怀，吐槽女儿太没良心。莫妮卡试图向母亲解释，她不能丢下一切。可母亲始终理解不了，并打各种感情牌，絮叨自己为她牺牲了多少，这让莫妮卡很是愧疚。莫妮卡曾努力克服心里的愧疚感，却屡屡失败。生活中，不少父母在孩子成年后还想着去拉扯操控，让子女心力交瘁。追风筝的人里有这样一句话，孩子又不是图画练习册，你不能光顾着要涂上自己喜欢的色彩。好的亲子关系是尊重，更是成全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人生，没有义务满足父母所有的期待。容忍父母无底线的介入，只会成为父母的提线木偶，唯有守住自己的边界，才能收获幸福人生。三，努力做最真实的自己，活成自己喜欢的模样。漫画家蔡志忠曾说，我很感激我的父母，他们告诉我，作为蔡家的孩子，都可以做自己的主人，永远支持我自己做的决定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思考，都是在自己的赛道上奔跑。作为父母，懂得尊重孩子，在孩子需要独立的节点，都能体面的退出。与父母相处时，无需讨好，不必强求，而是经营好自己，活成自己喜欢的模样。一，探寻内心需求，走出生命的迷局。中科院基础教育研究院院长王金湛说过，父母的认知水平决定了孩子的天花板，跟着父母底层的脚印走，永远走不出困局。人是环境的产物，父母的见识和眼界往往决定着孩子的人生走向。审视自己的不足，改正自己的缺陷，重新设计自己的人生脚本，我们才能划破眼前的迷障，发现身边的美好。也唯有如此，才能跨越阶层，走出生命的迷局，活出丰富多彩的人生。二，尊重父母同时保护自己的内心。听过一句话，为你好的妈妈如出一辙，懂得尊重孩子的妈妈凤毛麟角。父母打着为你好的旗号限制孩子，表面上是保护，实际上禁锢了孩子的心灵和思想，让孩子一辈子活在家长的这种温暖之下。这样的孩子成年后总会隐忍自己的想法，讨好身边的每个人。我们尊重父母的意见无可厚非，但无需在意父母的贬损和诋毁，遵从自己的本心做事才是重中之重。唯有如此，才能保护自己的内心，活得舒坦。三，审视自己的长处，让优点成为资本。演员姜文参加一档节目时，主持人问他，你有没有过充满失败感的时刻？他回答，我最大的挫折就是母亲的差评。总有一些父母习惯贬低孩子，否定孩子，让孩子觉得自己一无是处。可对孩子来说，只有浸润在赞美中，才能有可能朝着好的方向发展。在努力改正缺点的同时，我们重新审视自己的长处，让优点成为资本。如此，我们也更容易接纳自己，从而更有力地抵御外界的攻击。心理学家武志红曾说，很多中国家庭是共生关系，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，边界模糊，陷入死循环。只有跳出原生家庭死循环，才能寻找真正的自我。我们虽无法选择父母，无法选择自己出生的家庭，但重塑自我的权利永远在我们手中。愿你我能从痛苦中觉醒，以最大的勇气去认知和重新定义自我，
过好这一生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，如果你也喜欢这个视频，不要吝啬你手边的点赞，你也不妨订阅分享及在下方留言，我们在下个视频再见。